大家好，这里是卡莉卡莉，我是 Karsha。今天呢，我们要来开箱。Anunu M3 Newborn Bird 诞生鸟吉他，叮叮叮。上图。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在今年年初的时候有发布一则关于 Anunu 吉他福袋的影片？没错，我们抽中的就是这一把 Anunu 的 M3， 但这边必须要老实的跟大家说，就是它其实并不是我们的目标之一。但在我们收到这把琴之后，我们有查了很多关于这把吉他的资料，越查越觉得这是一把非常具有特色且有趣的吉他。那该怎么说呢？那我们就交给 Lily， 有请 Lily 来为大家介绍 M3。好，接下来换我来介绍这把 M3 的基础配置。它是一把36寸的合板吉他，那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旅行吉他的尺寸。那这把吉他整个筒身呢，都是由台湾相思木所制造的。据我所知呢，台湾相思木是一个比较坚硬的木头，那再加上台湾相思木的纹路非常的丰富，基本上有一点像是 Kowa 的感觉。那它在使用哑光的漆面，让它的整体纹路看起来非常的清楚，不容易被光线反光所吃掉。那接下来呢，它又采用了白色树脂的包边。那在这个价位上的合板吉他，我觉得算是蛮少见的。那这个白色树脂的包边，它除了漂亮之外，或多或少有一些保护的作用。在它的上下弦枕呢，都是使用合成牛骨的材质，在这个价位的吉他也是非常非常少见的。合成牛骨因为它比较坚硬，而且质地比较清脆，所以说也会导致说它的声音传导速度很快，声音比较均衡一点。再来，它琴桥的木头是玫瑰木，好处是硬度比较好，能够好好的支撑琴弦后段的张力。因为在旅行吉他里面，它必须要使用比较高张力的琴弦，才可以在比较短的琴身尺寸下维持正常的吉他运作。那综合以上几点呢，这把吉他可以说是非常的粗壮粗勇，会非常适合台湾的气候，相信可以好好的陪伴大家在学习的路上能够好好的使用到的一把吉他。那实际上的声音如何呢？我们等一下会有试弹片段，那再请大家听看看咯。那最后我们来为大家报佳音，就是我们的 IG 账号终于突破100人了，耶！拍手！我们这次的目的除了开箱之外呢，其实是我们还要举办一个抽奖活动啦。然后我要把吉他抽给追踪我们的朋友。那活动办法我来为大家说明。那第一点呢，是要追踪我们的 IG 账号。第二呢，我们会在贴文再发布一次关于抽奖活动的资讯，要在那篇贴文底下配个2位朋友留言对我们想说的话，或是对这把吉他的感想。第3，然后要将抽奖的贴文发布至限时动态超过24小时。第4，贴文发布30天之后，我们将会
抽出一位幸运的得奖者，送出这把吉他。我们会将我们的 IG 账号放置资讯栏当中，欢迎大家踊跃参与，把 M3带回家。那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开箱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分享。如果有想要看我们开箱其他器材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们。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大家拜拜。啊，我没有结尾哦。那你跟我一起拜拜。不用了。不用吗？哦，好，那就这样，拜拜，拜拜，拜拜，大家拜拜。那再一次，大家拜拜。太吵了吧？这样确定没问题吗？我怎么会知道？除了没问题之外，全部都是问题。